那次，還是未逆轉，看着我身影閃過，遍野線榮辱痛楚，至少的我，家教中也談論過，案例太多，處境多折墮，閃光下藏着我。沿途望見閃光，放在你心內，好好的用心安放。情願模糊但美麗，特別內看，看着我信念閃過，這背後全是痛楚，沒找幫助，讓懲罰輪迴下去，接受結果，去找新角落，消失後忘掉我，願閃光下明白到。